你咋的你？你干啥呀？我天哪！不是，你咋的你？你干啥？哎呀，我天哪！不是，外头那老公疯了，你看，哎，疼哪儿拿的？给我放哪儿去？哎，别，哎，哎呀，疼了吧，孩子？哎呀，孩子，疼不？没事。是不是叫你个招啊？以后对付这种胖子，你不能拿身体愣撞。那我得咋整？你得用手掐。大兵，拧翻个，行吗？王东东，你给我过来。干啥？你给我滚！ 小时候我教你的话都白说了，是不是？啊，我跟你说过多少回了，饭菜你不能吃那变味儿的，鞋袜你不能穿那配不上对儿的，朋友你不能交跟你不对劲儿的，女人你不能偷袭人家有爷们儿的。我跟谁了？你别跟我说，几个月了？不是啥几个月，我跟他都不认识。不认识啊？ 哎，这孩子叫夏旭虎，你再说你不认识。那不我刚才我问了他跟我说的吗？说什么是你？你现在你小子行啊啊，都学会破坏人家家庭了，小腿不长都学会插足了都。你是不要脸，你叫你爹这脸往哪放？从今以后，咱俩一刀两断，以后我再也没你这个爸爸，你也没我这个儿子。 咱俩咱一哎，不是，爸，你哎，谁呀？完了，不是你，你给我打！你干啥？你干啥？你上来你就训我一通啊？啊？这事儿到底谁干的？自己心里没数吗？跟我装什么糊涂啊？我现在是替你扛雷呢。 来，兄弟，你别走，来来来来来来，咋的？大哥啊，我不要了，行不？我不管你要不要，就事儿闹到这个份上，我得挑明了，这个事儿不是我干的，我爸干的。爷俩霍霍人呢，啊？不是霍霍谁，我是他儿子啊。 我就本着父债子偿的心态，我说这个事儿我负责。但是现在看来这个局面，我没必要了。你乐意哭就哭，你乐意闹就闹，你乐意咋讹就咋讹，你别冲着我，你冲我爸说去。大爷，哎，今年高寿啊？62，那身子骨还挺硬实哈。 反正也不如头2年了。哎呦我，媳妇儿，你告诉我这个不是真的，不是真的呢？是真的，就是他干的。哎呦我的妈呀！哎呦我的人生啊！哎呦我滚出你们的视线吧！哎呀我的人生啊！我咋有点蒙圈了呢？ 不光你蒙圈，我都蒙圈。哎，你们说多简单个事儿，就是你这个破自行车，把人家车给划了。我说这事儿我负责。那你说1000块钱抹平，我说抹平不就完了吗？你说那老公脚啥呀？不是，那他至于那么激动吗？哎呀妈呀，他是不是以为我肚子里的孩子是我跟你？忒美的你！不是，那孩子心眼那么小，你赶紧给我看看去，都别出来。哎，不是，兄弟，你别想不开啊，兄弟。姑娘。 别着急啊，你这个事儿我负责。呸，美的你！这怎么整的这么乱呢？这孩子。